即马干那希望会当甲志成对外爱留落来，所以我欲趁这个机会宣布一件代志，就是我欲甲原本的基金会改名做吴志成慈善基金会，予所有的人永远会记咱鸿盛医院头一年医疗是寡尔人心人数。我希望你会当甲我解释，是安怎基金会雄雄爱改名？你到底想要创啥？是不是想要对基金会啊得到什么好处？我唯一的动机哦，就是我真正是受过爱之城啊！你的离开对我来讲，真正是一个足大的打击，所以我才会甲基金会改名来纪念伊啦。这伊拄只毋是咧怀疑咱改基金会的名的动机，而且你巧，佮会发现咱利用基金会来洗钱的代志啊！一条野猪是吴淑娟的啦！淑娟，干嘛这样？我哪就会看见吴淑娟站在水池中，甲咱的手，甲咱讲：还我命来，还我命来！是迄个吴志成啊，早计甲水池吞起，到即马拢没意思。这个不能好，我爱定赶紧把那个水吞起。何总是在找一个理由啊？我来是有重要的事要跟你参详。这是便宜当初的连署书，大家拢跟你同款非常思念我阿姑，所以想要替伊做一个雕像，来纪念伊对便宜甲病人的付出甲贡献。我感觉你这建议袂歹啊。好，我赞成。第点我建议，会当把便宜迄个水池吞起来，然后把雕像起伫遐。安尼买当片面，参照阿姊迄款的意外阁发生。嗯，迄个地点袂歹，大家出去拢看有，就安尼决定啊。嗯，你今日去吼，阿文姐姐，你才予伊恢复笑容，我就欢喜。我去找爸带老人家。小爸，那三七姐，那个卡，我是王炮。今日你平静的生活，啊！你一个人伫遮偷偷吃目屎。阮大家甲文章就是无信任我，所以今仔就算讲毋是你，我做是别人，我同款会发现。嗯，姐夫，你哪来？开始了，甲你惊着，啊！阮是来找恁妈顾家存，想要甲伊回信的。佳宇，啊！恁妈甲江存到底在内底？啊，无阮起来去找伊去啊。我哋不。妈妈去买菜，无得。哦，我家存嘞，嘛无得哩。姐姐，伊嘛去买菜，伊讲伊心情不好，顺便散散心。你哪来啊？亲妈，我看文章哦，是专工来跟你阿哥家存回这室内啦。其实我这个人，有迄个嘴，无迄个心啦。我若想起起来哦，迄话就啥了，我袂乱讲啊。哦，迄天哦，我讲的是想过超过啦，歹势啦，失礼啦。啊，你去买菜，小春不是跟你去？人嘞，阿无做伙等来。嗯，伊哪有跟我去买菜啦？伊伫咧厝啊。啊，时间差不多啊，我应该要回去。大姐，是要等啥啦？我传恁姊夫啊，搁恁亲母，看恁大姐一定会足欢喜的。行行行。啊！杨总啊！啊！我没带起。你是安怎啦？我卡巴去啊！嘉诚，你快上来，快来！你什么东西啊？妈，阿妈，妈，代志不是恁看到安尼啊？我拢看到啊！搁想骗谁？你当作大家拢猜谜哦？我跟你讲，代志不是你看到安尼，小芳是因为伊知影咱阿母因为伊伫冤家，所以伊专工来找我回信嘞。我拄则嘛讲好啊，以后我互相都袂搁再见面，干阿伫心肝内互相祝福安尼尔。我就绝，我绝对无做出任何对不起你的代志。文章，文章，你别走，了解些。原本我挺相信你，相信咱的感情，佮拜托我妈教我来跟你回信嘞。哥，你是回来后头厝，就甲你的情迷魂乎伫这见面约会，
你离开来，我刚是一个地铁爱情的水性杨花的查某囡仔。文章就是因为太过相信你，所以对你才会这么失望啊！哎呦，啊明明人是来回事的代志，哪会不甲这么严重啊？啊，所内要哪收煞？是啦，你别搞回事的啊！命若要必死，哪有可能一杀就倒？是我甲文章的缘分已经尽了。